最近很多在新加坡的朋友私信我说，银行又发通知了，账户权限收紧，甚至要重新验证身份。很多人觉得这是银行在小题大做，觉得账户里没几个钱，没必要搞得这么麻烦。但我得把话撂在这，如果你还在用2024年的思维去处理银行卡和转账，那2026年新加坡新落地的刑事法修正案，分分钟能让你在狮城奋斗多年的心血瞬间归零。别以为这是耸人听闻，新加坡的金融监管逻辑从来不是为了保护你的便利，而是为了保护这个国家的金融底色。很多人对诈骗的认知还停留在黑客攻击或者系统漏洞上，觉得只要我不点链接、不输密码，我就安全，大错特错。看看2025年的数据，新加坡诈骗损失高达9.13亿新币，这是一个什么概念？这相当于狮城每天都在被洗劫超过250万新币。最讽刺也最刺痛的一点是，这其中81.8%的转账是受害者自己在手机上点了几下，输了密码，亲手转出去的。骗子根本不需要什么高深的技术，他们只需要你作为他们洗钱链路上的一个中转站。为什么政府现在不只盯着骗子，反而把枪口对准了我们这些普通的持卡人？因为骗子在境外，在暗网，在那些法律够不着的地方，新加坡政府抓不到他们，但新加坡政府抓得住你。从2026年开始，法律判断你是否有罪，不再看你是否参与了诈骗，而是看你是否鲁莽，看你是否疏忽。以前那种我不知情，我只是转个账的辩解，在法庭上已经彻底失效。你以为你只是在帮个忙，其实你正在把你的银行账户变成洗钱犯罪的高速公路。你可能觉得我就是帮老乡转个账，帮朋友换汇省点手续费，或者在网上接了个简单的兼职，帮公司走个流水，这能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在新加坡，这种顺手的人情和小聪明，过去或许只是麻烦，但现在这在法律定义里叫钱驴。根据2026年施行的最新规定，结合贪污、贩毒及其他严重罪案法案，法官不再听你的辩解。只要你的银行卡或者 SingPass 涉及资金流转，且你无法证明自己尽到了合理的尽职调查，你就是犯罪链条的一环。这是一个从被利用的受害者到锒铛入狱的嫌疑人的断崖式转变。以前你哭着说我不知道他是骗子，我是被骗的，法官或许会同情你。但从2026年开始，法官只会冷冷地问你一句，你没查清楚就敢把卡借出去，那你就是帮凶。协助洗钱，最高10年监禁，50万罚款。更狠的是，从2025年12月30日起，部分诈骗相关罪行正式引入鞭刑。你以为的帮个忙，现在可能要用你的身体和自由去买单。这种法律红线的收紧，就像温水煮青蛙，但水温升高的极快。以前很多人觉得，只要我不参与诈骗，我就和犯罪无关。现在的逻辑是，只要你提供了工具，无论你是否有意，你都已经构成了犯罪。很多留学生、WP 工友因为贪图几百块的佣金，把银行卡借给别人，或者把 SingPass 验证码发给所谓的中介，结果第二天账户就被冻结，警察直接上门。在新加坡，法律的威慑力不在于它有多严苛的字面描述，而在于它执行的决绝。为什么新加坡要搞这种近乎连坐的严打？这背后是一场关于国家信用的残酷博弈。新加坡是全球金融中心，它的核心资产不是石油，不是矿产，甚至不是地价，而是信用。如果银行账户能被轻易用于洗钱，新加坡的金融底色就碎了。2025年10月，新加坡落地设施限制框架，这是一记重拳。只要你被警方调查，哪怕还没定罪，银行服务、移动电话线立刻被限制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你在这个高度数字化的国家瞬间失去了生存的数字接口。国家逻辑非常简单，抓不到境外骗子就封死境内的出水口。这是新加坡在国家安全层面的无奈与决绝。想象一下，你早起去买咖啡，手机支付显示服务受限，你想付下个月的房贷，银行卡显示已冻结。这不是电影情节，这是设施限制框架下的真实生活写照。新加坡政府在做的就是把所有潜在的金融接口全部封死，哪怕误伤，也要保证系统的绝对纯净。对于政府来说，牺牲一部分人的便利，甚至牺牲一部分人的权益，来换取整个金融系统的安全，这笔账他们算得非常清楚。如果说为了整个金融系统的安全，必须牺牲一部分人的转账自由，你觉得这笔账
到底算不算划算？如果你觉得新加坡的政策不近人情，在评论区打出理解；如果你觉得这是过度执法，打出质疑。我想听听，在这个问题上，大家到底站在哪一边？这种精准打击对不同阶层的人来说，意味着完全不同的社会性死亡。对于准证持有者，也就是 WP、SP 等持有者，一旦涉及此类案件，准证吊销是标配，永久遣返是终局。你在新加坡打拼的几年，攒下的薪水，建立的社交圈，因为帮人转了一笔换汇钱，瞬间化为乌有。这不是风险，这是职业生涯的清零。对于很多在新加坡奋斗的外国人来说，这里是你们的掘金地，但对于新加坡的法律系统来说，你们是风险控制的边界。对于本地中产，账户冻结意味着房贷断供，信用额度清零。在新加坡这个高度自动化的社会，没有银行账户，你连坐公交、买菜都寸步难行。这不仅是钱的问题，是社会性死亡。很多本地家庭因为年轻人把银行卡借给骗子，导致全家房贷无法偿还，甚至连累到父母的养老金账户被冻结。这种连带效应正在撕裂很多家庭的稳定，甚至连老年人也被卷入了这场风暴。2025年数据显示，65岁以上老人平均每人被骗3.7万新币。现在的法律逻辑已经延伸到了家庭，年轻人如果不监管好父母的 SIM-Pass 作为监护人，你也可能被问责。这已经不是个人的事，而是全家的责任。新加坡政府正在通过这种方式倒逼每一个家庭成员去互相监管。这是一种极其冷酷的社会治理手段，把法律责任下放到每一个家庭单元，让每个人都成为反诈的守门人。很多人问我，那到底该怎么活？是不是以后连转账都不敢了？其实生存指南很简单，新加坡的稳是用极高的违规成本换来的。这套系统很精密，也很无情。它不看你的动机有多善良，它只看你是否合规。在这个法治社会，无知不再是免罪金牌，谨慎才是你唯一的保命符。第一，绝对不要把任何银行账户借给他人，哪怕是最好的朋友，哪怕是你的亲戚。在新加坡，只要是借出账户，就是潜驴行为，没有借口。第二，任何要求你提供 SIM-Pass 验证码的操作，哪怕对方自称是银行客服、政府人员，甚至是你的老板，一律拒绝。第三，不要进行任何形式的私人换汇。虽然手续费看起来诱人，但你不知道对方的资金来源是否干净。一旦你转过去的钱涉及到诈骗资金，你的账户就是一级洗钱通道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第四，如果你的账户出现了异常，比如突然收到不明款项，不要动，不要转，立刻联系银行，并且去警局报备。这不是让你自找麻烦，这是在保护你自己。在新加坡，主动报备是唯一的免责路径，千万不要抱着侥幸心理，觉得只要我不声张，就不会有人查到我。新加坡的金融监测系统对于资金流动的监控是实时的，任何异常都会触发预警。新加坡的社会规则本质上就是一套高风险、高回报的系统，它给你提供了全球顶级的金融便利，但前提是你必须遵守它的游戏规则。这套规则的核心就是信用至上，合规第一。在这个国家，你不需要多聪明，但你必须足够谨慎，不要试图去挑战它的底线，因为你挑战的不是某个具体的人，而是整个新加坡的金融体制。如果你身边还有人觉得转个账没关系，觉得赚点零花钱无所谓，请把这条视频转给他。你的一次转发，可能就是帮他避开了一场牢狱之灾。我是阿明，长期实采新加坡政策、基建与社会规则，关注我，带你看懂师承政策背后的底层逻辑。我们下期见。